终于抽到兔仙了，就问小伙伴们好不好看。这就匹配一把生存模式，给大家展示一下兔仙的实力。哎呀，为什么冲了兔仙还上不了本场最潮呢？不过最帅的人总是最后登场的，久等了各位，哈哈哈哈！冲啊，真是人挤人啊！场上有名小伙伴都被挤哭了。谁丢的烟雾弹？太不讲文明了！还有趁乱把同心小伙伴扔出赛场的，你们说被扔下去的小伙伴会不会黑化呢？我的天，怎么一排都是漏电桩？电麻了都！完了，红区都到脚下了，这回还怎么过去啊？刚才真险，居然有人被我弄下去了，绝对不可能！我可是3好学生，这是最后见到他时的情景。看吧，不是我弄的，顺利过关。这关怎么玩？什么躲避保龄球？那么问题来了，同学们，滚动的叫保龄球，那我们手上拿的保龄球又叫什么呢？有小伙伴能在评论区或者弹幕给大家科普一下吗？还可以使用缩小道具，这么小都能躲进保龄球的孔里了，没什么难度，不知不觉就通关了。决战技能我选隐身，稳一点吧，尽量和对手保持距离，挺怕碰到那种喜欢近身肉搏1换1的对手。这次我一定要拿第1，第2也行，能苟尽量苟。用一下隐身，降低下存在感。我跑，就剩我们2个了。嗨，我这准头，糟糕，被泡泡包住了啊！居然还配合 NPC 使出了组合技，还好没被甩出去。你真是一点机会也不给呀！你不讲武德。我是圣诞老人，你有什么愿望，我能帮你实现哦。真的吗？让我想想。圣诞节早过了，你陪我圣诞老人。圣诞老人能送我手册吗？当然行了，每天送你60个蛋币，连续送10天如何？哇，谢谢。等等，刚毅的活动和你有什么关系？你这假圣诞老人。话说你这身装扮是怎么获得的呀？很简单哦，完成主城的3个剧情线索，就可以获得圣诞老人 cos 装了。哼，原来你是通过这个方法假扮成圣诞老人的。哈哈，不装了，我摊牌。可恶的兔子，我今天非抓住你不可。今天放弃的挺快的呀，原来是捡小咸鱼去了。算了，打完这把我就能保底抽到元气丸子了。他终于学会知难而退了。等等，元气丸子，家蛋们，不会觉得我还没拿到肯德基联动外观吧？骗你们的啦，兔仙的大号已经有了，没有的小伙伴好好做任务也能轻松获得哦。还有乘坐乐园时光列车能免费领取嘉年华套装，每一站都是满满的回忆呀，有比兔仙入坑还晚的吗？看完就能拿到奖励了，45潮流直到手。大家的年度甄选制作是什么呢？欢迎发到评论区分享哦。小伙伴们，这可不是躲猫猫模式哦。其实我躲在薯条后面呢，没想到吧？这下变成宇宙薯条了。那个薯条有问题。我来！哎呦，怎么卡住了？被发现了也不要紧，这里可没那么好上来哦。瓜蛋，快来帮我一把！老大，你跟薯条过不去干嘛？我去抓其他蛋仔了。可恶，天涯何处无蛋仔，溜了。我们要做永远的好朋友。没什么事能把我们分开。妈耶！你居然抓我，我要跟你绝交。那你得先把欠我的辣条钱还我。不还怎么样？不敢。友谊的小船说翻就翻。兔子，别跑！被发现了。前面的刺猬让让。谢啦。有追上来吗？完蛋了。多谢放过。终于安全了。又来这么多，这个拐角要小心，差点被泡泡困住了。放弃抵抗了吗？天真，再陪你玩一会儿。可恶，呱呱我不要面子的吗？那我走。等等，你给我回来！拜拜了您。没路了吧？没想到这么快就能报仇了。嘿嘿，能抓到我的南瓜还没出生呢，随手放个落雷庆祝下。他们应该不会追到这儿来了吧？为什么会这样？他们居然学会了埋伏！偷袭！怎么还有？谢谢屏幕前的小可爱，按下暂停键救下兔仙。南
瓜入侵决赛圈现状。无敌也是种寂寞呀，偌大的潮流球场，居然没一个南瓜会上树的。哟，居然自己跳下来了！快点结束吧，我要回家吃妈妈做的好菜了。真是岂有此理！抓住兔仙！拜拜了敏类，我怎么也变成兔子了？我变成猪了。决赛了就是爽，技能根本用不完。玩呢！瓜老大，我们拿他毫无办法呀。别急，骄兵必败。他好像不准备下来了。什么？真是气不活了！救命啊！放我出去！我们快要不行了。背上的权杖不时传来诡异的声音，就好像是有灵魂被困在里面。我曾听社长讲过魂力收集器的事，难道我之前攻击的不是魔鬼蛋？你们自由了。果然和我想的一样，放走执法蛋的灵魂后，心中的怒火也平息了。幕后黑手居然还能迷惑人的心智，让我误以为那些执法蛋是魔鬼蛋。梅北骑士，有兴趣跟我合作吗？就是这个声音，自古正邪不两立。不管你是谁，我一定会抓到你。哼，遗憾的决定。不过我的目的已经达到了。他是为了影响我的判断力，故意这么说的吗？魔鬼蛋来了，这回我可不会打错人了。聪明的猎手不光需要敏捷的身手，还要懂得利用地形的优势。这招本骑士可是屡试不爽的。别灰心，再来一次。哟，还躲在这里，瞧不起谁呢？这波你必须打，同样的错误我可不会犯第二次。在他落地僵直的瞬间，命中他我就赢了。对方也谨慎了起来。好险，难道他那上面能看清我的位置吗？原来如此，我得更加小心行事了。在这里蹲一下魔鬼蛋，好像来了2个。我先发制人射死了一个，他的姐妹一定很生气，绝对不要被愤怒冲昏了头脑。不过他目前的状态对我可是很有利的。明明干掉了这么多魔鬼蛋，我怎么还在这呢？到底怎样才能出去啊？大家快跑！魔鬼蛋来了！魔鬼蛋在哪？就在我身后。没有机会了，你们一个都别想逃。兔仙大人，不要打我！别靠近我！奇怪，我堂堂大灰狼怎么派一只兔子呢？兔子，我已经猜到你接下来会怎么说了。兔仙大人饶命！不准你进来！蛋搭子没告诉你贴墙很危险吗？你把小飞蛋怎么了？你就是他的蛋搭子吗？来，我送你俩团聚。等一下，难道你是？兔仙，快醒醒！再不走，魔鬼蛋就要来了。刚才都是我的幻想吗？你干嘛？我们都是好蛋了。一起走，蛋多力量大。我怎么还有点想当魔鬼蛋呢？我也喜欢当魔。太刺激了！最喜欢玩蛋仔派对了，创意游戏世界，各式玩法应有尽有。居然躲开了！哎呦，兔仙，你还好吗？原来是魔鬼蛋，逃啊！别逃了，与其被其他2个魔鬼蛋打，还不如送给懒大王我嘞。这怎么也有？哎呦，这只兔子是我的了。你不也是兔子吗？卢米，兔子咬人了！说我咬人，下个就是你了。怎么只剩下我了？最后几秒钟可不能让你逃了。兔仙大人饶命！轻轻松松，